各位 BJ 只会读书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回来这个频道哈。然后记得按赞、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今天呢是很难得的老王卖瓜自卖自夸时间哈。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今天特别的邀请到我的亲密创作伙伴就是我们已经一起创作过很多本书的张仲金张老师啊，张崇金张老师，我都叫阿金老师啦哈。我们一般都叫他阿金老师，是我们漫画界里面台湾漫画界非常重要的元老级的，你基本上算元老级哈。我要是中生代啊。中生代的漫画家啦哈，漫画家，他也担任过漫画协会的理事长啦哈。我们等一下先请阿金老师跟大家问好一下好了。大家好，我是阿金啊，这个江湖人称阿金啊。好，阿金老师做个简短的自我介绍。那个各位那 podcast 的那个听众朋友，大家好啊。我叫张崇金啊，那就是刚刚讲的，就是江湖人称阿金啊。以前我是学美术的啦，那后来搞动漫的，那所以现在大家在那个我的这个专长领域，大家都记得我做动漫的，那也是国内少数做历史漫画的漫画家了啊。除了那个邱若龙老师、杜甫安老师，一个做原住民的，一个做那个台湾的人的，那另外一个做客家的就算我了啦。反正没人做嘛，所以我就号称第一个阿姆斯壮了。阿金老师很谦虚啦哈，阿金老师也拿过金漫奖的啦哈，就是说我们国内漫画的最高的奖项，他很多奖项啦哈，那作品也一直都有很好的销路哈。如果大家喜欢阿金老师今天跟大家介绍的，上网去查张仲金老师、张崇金老师啊哈，或者是 FB 找张仲金老师，你就可以找到他。好，我们言归正传啦哈，我们今天要来自卖自夸啊，就是我们两个一起。我跟阿金老师呢最新创作的一部漫画作品叫做《暴风葛藤准》，因为我本来不是取这个名字所以我有时候都会念不好。OK， 其实这一部漫画是关于牡丹社事件的关于牡丹社事件所以我们先请阿金老师稍微介绍一下为什么当初我们会做这个漫画。大家好，其实做这一本漫画书，其实不是我们那个马上做就马上成了那其实这个已经酝酿好几年了。那个有时候是要做一本书还是什么，尤其是这种文化教育的要有缘分的但是这个缘分呢，就是所谓的那个人要到位，钱要到位了。那一开始那个当初就是屏东县政府，之前有就说在做那个牡丹故事馆那时候要发展牡丹什么地方创生的观光嘛。那当时有做了一些研究了，那时候我就那个自告奋勇跟文化处那个提议说，我们是不是来做一个绘本还是漫画了？2020年底嘛对，那时候我就想说做漫画跟绘本，当然做漫画的衍生性比较高了，比绘本来的高了，而且它故事性强了。那所以它将来衍生性会比较多，比如说做影视做动画或改编戏剧都会比较容易。那所以当时我就提议了，当然后来当然就是没成嘛，才会拖到现在嘛就是说其实已经酝酿好几年了啦，不知道3-4年前阿金老师就跟我讲这个，我就说好啊，要做来做，谁怕谁？对，我们两个还书看了好几本嘛，书都看完了就放在那里了啦好不容易到2020年底才终于有一个机缘叫屏东县文化处来支持，我们才来开始来筹备这一部漫画了对吧开始为过来呢所以说这个佛教说的这个要因缘具足因缘具足才有能够成事儿那所以刚好这次缘分到了，我们就刚好有透过时报那个促成我们这次把这本书完成了我想说这个也是台湾，尤其在屏东现在重视所谓的地方文创地方故事来讲的话，就是那个文化部的台湾故事岛我想说这是很重要的一个里程了那除了我之前做的6堆客家300年之外，这也是第一次我跨族做原住民的故事这个你看这因缘，阿金老师刚才讲因缘很重要因为刚好2021年刚好是牡丹社事件
就是1871年琉球的那个漂民被暴风吹到台湾来刚好是1871年去年2021年嘛，刚好150年。150年，对。所以本来有一个要做一个盛大的纪念活动，大家都知道去年的多疫情嘛，所以一些耽误的一些活动，通通都延后或者取消了本来我们在牡丹社事件，在石门古战场，甚至还有一些计划说，连总统都没来啦就是要做这个事件的纪念活动，但是刚好5月就疫情就来了，所以一直拖到今年，我们才把这个漫画完成了但是最重要是漫画有把它做出来了。对吧？反正最后是好的就是好的啦，就是终于把这个历史性的工作完成了啦这个我也觉得蛮开心的啦，对吧？阿金老师很辛苦啦其实我写过书很快了，如果是以我来讲，就像我们后来做几页，170-180页吧，176页，176页，我写故事超快的啦，我这个170几页，我大概1-2个礼拜就可以搞定了。但是阿金老师超辛苦了，搞一年呢对不对？讲一下这个辛酸。对，其实搞1年那个真正画没有1年前半年都在沟通那因为疫情的关系，审稿定稿到底要用哪一个版本，那谁来校稿，然后校稿来回脚本修完之后，我才能完稿嘛，我这个是最后的后置对。那所以说。到了我手上的时候只剩下3个月了。对，所以跟大家讲不是说今天如果说画了，大家如果看了不是很满意不是说画了1年才画这样，我才画3个月而已不是画1年对，大家都知道就是说这种历史性的题材尤其是牵扯到族群的议题，特别的敏感对，就是说我们正好在做这一部漫画之前的前1年，刚好斯卡罗上演，大家还记得这个事吧？然后也因为斯卡罗的原因，在地啦，然后在原住民的乡亲也有一些意见然后引发了一些争议，所以我们后来在处理这个牡丹社事件的时候，就特别的谨慎来回校稿啦、确定啦、定稿啦，甚至画完了以后还要再审定呢我们不知道审了几回，审几回，阿金老师你记得吗？我快疯了省到快疯了因为你给他想，对我来讲还好啦因为我毕竟做文字嘛做文字做剧本，对吧？你个改字呢，改字而已啦那还好。但是对阿金老师来讲就很辛苦了为什么？为什么画图改漫画难？那个图画是这样的搞动漫跟游戏戏剧都是一样的，因为它要耗费的资源比较多，不像说文字我可能就是改一段话。可是你改一段话，我可能整个画面都要改。那我改一个画面就是牵一发动全身的，我整个后面其他的铺陈，比如说漫画是以格子框格来算，那我每一个框格都已经定位了，可是我要一缩减或者增加，我势必这些框格就要改变。那因此我整个都会变动，那因此就造成我很大的困扰。那所以说为什么说那个改到就是那个如果说非常的烦的时候那个佛都会发火。大家可以想象嘛，就比如说假设啦，一页漫画，比如说6格，对不对你现在我文字剧本抽掉了其中的一句对话，抽掉1格，假设是这样啦抽掉1格，那1格不能开天窗你是不是整个顺序通通都要重调，对吧？对阿金来讲是很痛苦的事情因为那是一页一页成稿你要不是像电影说剪掉1格就只有1格它是一页一页成稿，是不是整个都会大改动？所以很痛苦这是其中一个例子，让大家想象漫画制作的艰辛另外我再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我们这次的审定过程，我记得好像有1格是说，我本来没有指定说什么交通工具。然后说阿金老师画了一只飞机，是，然后后来审定的时候才发现，应该是轮船，对不对对。你各位读者，你想想看从飞机变成轮船，是不是那一张图全部要重画？没错。你也不要都改整的细节对，不是涂掉一个窗户或什么就能解决？那很重要的1格
不能带过去说突然流血就回来了这样子。那一个好像是西乡大将，西乡从道从英国飞回来的那一个嘛。对。而我们一开始没有注意啦，因为我只是想说他从英国留学归国，我只写这样而已，对不对？对。漫画家一下也无想到讲，我们现在从英国飞回来，不是就坐飞机，了。对，不知道说那个年头应该是要搭船才合理。150年前没飞机啦。诸如此类，就是在漫画制作过程里面的一些考量跟辛苦讲给大家知道了。好，所以我们现在回归到漫画的主题，这本牡丹社事件的暴风葛藤准它的故事大概是像怎样？我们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好不好？其实这个主要就是讲牡丹事件的缘由了，那还有它后续的一个影响。那当然，主要这个缘由，因为考量到这一本漫画其实是主要是用原住民的观点，就是那个高老师他最后审定，那我们主要是依照高老师他的那个审定的那个意见去修改。那其实我们中间穿插了很多插科打诨的啦，但是就是说感觉说有入原住民的那个精神，或者说他们的民族性所以说我们又改掉很多。那其实在一个戏剧创作来讲的话，施老师是专家啦，就是说我们在做创作的时候，原本任何戏剧都要安排所谓的丑角嘛，跟搞笑桥段，才不会闷啊，对不对？国剧里面都要有丑角，这么艺术、这么精华的戏剧都要有丑角、小丑来搞笑了，更何况是这种娱乐性的动漫，它是以娱乐为主嘛，可是不行因为有入原住民的那个所谓的他们的一些经济或者精神，那所以我们就改了很多。所以这本书看起来来讲的话，或许本来很多有趣的，我们都会稍微缩减一点了，但是都很枯燥跟乏味这样，就没有一开始设想的那么，总是有一些夸张啦、荒谬啦，然后搞笑的情节啦，但是后来想一想，跟一些专家学者啦、审定老师啦这种来回沟通了以后，还是把它拿掉了。所以老实讲，就是说就娱乐性来讲，可能没有当初设想那么好，但是反过来讲，它也有好处啦，就是说在知识性正确性上面可能是更严谨一点。对，这是我们这次做的我一个很重要的心得啦。我大概跟大家讲一下故事啦，简单的我只讲最重要的啦，就是说1871年那一年，1871年就是刚好150年前嘛，然后琉球就是宫古岛在台湾东北边一点点，很近，离台湾很近宫古岛有一群那个琉球人去朝贡，去那个首里城朝贡，结果呢，朝贡回来的路上被那个东北季风暴风一直吹到我们南部的这个现在的旭海附近恒春半岛的东岸现在那个地方是九棚沙漠就是未来我们要作为火箭发射场的地方。台湾现在要做火箭发射场你们想不到那个地方就是牡丹社事件最开始发生的地方，琉球暴民被吹到那里。结果上岸了以后，语言不通又没东西吃，对不对？就往北行，结果就跑到原住民的领地里面去了就部落里面去就被带到高士华社就是你给他想，就是牡丹现在屏东县牡丹乡一带的原住民部落里面去了。一开始是两边都互相不认识，好来好去啦但是你给他想，那语言不通嘛难免就有一些误会。公伯虾赫就这个飘民他就自己跑走了，结果那个原住民就以为你们是不是奸细啦，或者是怎么样，就是有一些误会啦，结果就把那些飘民都杀掉了杀的好像剩没几个，剩3-5个的意思，我就现在不大记得数字，反正就剩下一些人了然后被汉人救了以后送回琉球。好，那好死不死大家要知道为什么这本书的书名一开始叫做《牡丹与准》牡丹就是牡丹社嘛，我们今天的原住民的领地准是什么？准是日本人日本萨摩鹿儿岛那里有一个民族叫做准人有人是念作丰人
就是他们也有原住民哦，那一群人很派哦，因为里面有一个人，大家可能有听过，就是维新三杰里面的西乡隆盛为主的那种旧武士势力。维新以后，他们没事干，这些武士精力没地方发挥，正好逮到这件事，哎呀，那个琉球人被台湾的这些土著对他们来讲是土著了被他们原住民杀掉了，所以他们就借口去出兵，试试看日本维新以后实力到底怎么样所以其实这个事件很重要，这是日本明治维新以后第一次海外出兵第一次就是打台湾第一次就打我们屏东，就打我们的恒春半岛就从那个枋寮湾就是现在枋寮的社寮湾，也就是现在海洋生物博物馆那里，海生馆海生馆有大白鲸，大家记不记得那个鲸鱼从海生馆那里登陆，然后就攻打牡丹社攻打牡丹社那边其实有4个原住民的部落攻打他们，然后两边打仗你想也知道，那个日本人已经是现代化步兵团了嘛，对不对？铁枪的原住民只有刀只有土枪鸟枪对不对？怎么打得赢？结果就造成了很惨重的牺牲，原住民也死很多人日本兵也其实也有死人日本人也有死人，不过大部分都是被蚊子叮死的啦。对，这护国神文这个在我的故事里面出现过很多次外族要侵略台湾，最怕不是怕台湾人是怕蚊子因为乌龟棒加点加死人那个都会肿一大块，对不对？金老师现在住乡下，应该这个感觉特别深就日本人和原住民造成了这个历史性的这个也可以说惨案或者屠杀或者是冲突事件台湾跃上了国际的舞台，才有所谓恒春半岛的开发，鹅銮鼻灯塔是这个事件以后才建起来的。对这大概就是牡丹社事件的前因后果啦大概是这样子。当然我现在只有花2-3分钟跟大家讲这个，我故意讲不清楚的啦，就希望你们也去找一本这个报，你爱看册啦我们这本书不是做的很严肃的那种历史漫画对不对？阿基老师，你的风格是怎样？我们这次来特别有别于以往我做那个写实的漫画，我这次用比较 Q 版的，因为还专门请了我女儿就是画 Q 版的人来帮我完稿因为这个比较适合年轻人的风格啦。张宇，那所以说，因为历史漫画如果说再用比较现代的可爱的 Q 版来表现来讲的话，它的那个亲切感会比较高啦。那其实这个事件故事，其实刚刚施老师有提到，我补充一下，就是牡丹事件其实牡丹社其实是很冤枉其实真正杀人的是高士佛社对。那可是当时汉人跟日本人他不清楚，他的反正都是原住民，反正都长都一样在山里面跳来跳去都是嘎类都是那个很灵活的人，他分不清楚那但是因为这是牡丹社背负了比较重的责任，跟付出了比较惨重的那个代价所以我们称作牡丹事件我想说这个故事其实也引发了整个台湾现代史上有后续的重要尤其是清朝对台湾的重视那也因为这个事件，让日本人知道台湾这块番薯很好吃而且没什么人管，所以才会有1895年的乙未战争，马关条约之后想要掠夺台湾的这个想法这个其实是从牡丹事件来的啦，这样子对前因后果了。前因后果就是说我的读者都很清楚啦我是写1895出道的啦就是连续好几个故事是1895出道的啦就是1895的前身就是乙未割台的前身，就是这个牡丹社事件因为日本人才知道说，哎呦，原来他们的实力打得赢清国，对不对？清国根本就纸老虎，对啊，就岁狮啦就陈岁忠的狮子啦就根本就纸老虎，根本打得赢，对不对？日本人才开始向外侵略的野心他们才取得台湾第一块殖民地。他打了台湾的知道这个台湾地方好，对不对他才想来打台湾其实那时候刚维新的时候，跟大家补充一下，刚维新的时候
那西乡隆盛其实是比较喜欢朝鲜呐、朝鲜啊。我觉得朝鲜毕竟比较近嘛，对不对哈？隔个对马海峡就到了，对不对？但是又忌惮，因为朝鲜背后跟今天一样啊，哈，就是北韩后面还有中国，对不对？啊，那时候的朝鲜后面还有清朝嘛，啊，清朝那么大，400州，对不对？哦，那看了会怕，但不知道他实力如何，所以就先打台湾试试看。但牡丹这事件大概在历史上有一个这种很重要的用意啊。对啊，我们回到这个漫画本身啊，哈，我们谈到哈，就是为了让这个漫画更生动有趣，不要像讲历史那么无聊了，不要像在读历史课本一样。我们特别请了年轻的漫画家哈张宇荣，哦，他的笔名叫做米可奈奈米可曼哦，安怎写？米可奈，米可奈，米就是稻米的米，稻米的米，啊，可是可爱的可，哈，奈就是那个无奈何的无可奈何的奈。啊，米可奈就是阿金老师的千金呐，哈，他自己也是投身，他也是读日文的，也是投身在动漫产业，所以对这个动漫很有兴趣，也画得很好，哦。除了我支持我们这种本土漫画以外，哈，我也想请各位哈，就是把这本书也是支持年轻漫画家，那等于是出道作品了，哦，对吧？出道作品支持年轻漫画家，他的画风不是那一种很写实的啦，哈，不是一种写实的风格，对吧？对。大家如果看过我的作品大部分都是很写实的，哈，写实到有点血腥，但是这个阿金老师跟米可奈的作品的话是很 Q 的 Q 版。什么叫 Q 版？阿金老师当初跟我讲 Q 版，我其实没有 get 到他的意思，不知道什么叫 Q 版。阿金老师没让描述他。那 Q 版就是 cute 啦，就是英文 cute 的缩写啦，那就是日本叫做卡哇伊嘛，啊，那都是科的那个开头啊，所以叫 Q 啊。所以说我们台湾就称作叫做 Q 版啦。那 Q 版现在就是年轻人喜欢的风格嘛，就是那个感觉比较可爱啦，然后身材比例啊，就是那个五短身材，这个头大身体小，眼睛大，对，头大身体小，有一些搞笑无厘头的动作的，那这也是日本漫画的特色，因为我研究日本动漫的嘛，所以说这个是日本的全世界唯一的那个特色，只有在日本才会搞 Q 版哦。对，这个是其他国家没有的，就只有日本才会有这种。对啊，哪怕是写实的漫画当中，有一些比较紧张啊或者发靴的那个表情的时候，他就突然变成一个1:1那个身材的那种那个一等身的那个造型，所以一般我们称作叫做 Q 版嘛。那它也发展了很多衍生性的商品。对，有啊，这个大家在以前的作品，《火影忍者》也常常看到啊，什么《鬼灭之刃》也看到，那个什么《海贼王》都有啦，都有这个忽然变成 Q 的，忽然紧张场面，对不对？现在还追得到谁最先创造这种风格的吗 ？Q 版啊，其实应该说最早，其实在手冢治虫其实就有了啦。手冢治虫里面有很多的动物原本就是大眼睛，他们说推最早的，但是手冢治虫是受到迪士尼卡通的影响。那根据就是因为我刚好做完这个学术研究，刚好这篇文期刊上的那个科技部核心期刊嘛，就是它卡哇伊的那个源头是来自于迪士尼的小鹿斑比。小鹿斑比这个动画，让手冢治虫受到了很大的启发。所以手冢治虫在他的第一部漫画就是有关于这个卡哇伊造型进去的，就是那个我们台湾翻译叫做宝马公主。那时候就大眼睛，然后那个鼻子尖尖的，然后身材比例就没有那么瘦长，就感觉比较粗短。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就有 Q 版的造型，所以这个应该是推在那个手冢治虫，手冢治虫开始。对。我就是故意要让阿金老师讲，为什么？刚好做完研究了，发表。大家说阿金老师除了创作的实务以外，也是台湾很重要的漫画研究者哦，对不对？也有出学术论文的哦。你不要看阿金老师这样哦，好像很爱搞笑，真是其实不是，他也是一个严肃的学者哦。在我们讲这一个在做这个漫画的同时，很难想象哦，他还去乡下盖了一个很漂亮的房子做员外哦。你们讲一下你的2地居，你现在在干嘛？我现在做研究创作，换一个地方做研究创作了，换个环境了，看有没有点子会比较好一点的。在哪里？稍微形容一下。在美浓金瓜寮。
美容金瓜寮哈，美容金瓜寮，对我去过一次啦哈，前面是一派绿油油的稻田，然后还有远山哦，对不对？他只要坐在他的书房就能做写生哦。因为他有做了一片大的落地窗，然后还有一张块木的办公桌、书桌，然后架着他的电脑，在自然的环境里面做写生、做艺术创作，也做研究了，写论文也在那边写了。啊，就够爽的呀，这是员外生活，对不对？员外生活，这个员外生活还是要跟施老师比啊，因为要收租啊，才算得上员外。对哈，要收租哈，要收租才算员外啊。好，我们来努力啦哈，看能不能多画几本漫画，大卖的话，如果观众朋友、听众朋友支持的话，哈，多支持我们。版税也算了。漫画作品，对不对哈？我们就能源源不足的、源源不断的创作下去。其实不是要赚钱呐，艺术创作毕竟得在生活无忧，对不对？对，没错，就是你在无后顾之忧之下，你创作的话会比较能够持续了。对，但是相反的，就是在无后顾之忧也难创作出大作品啊。那都是要刻苦的艺术家才有办法做那个旷世巨作。安尼卖受刻苦但是我还是不用当大作家，我们当个小作家，生活无忧还是比较好。好，所以我们今天呢，再用短短的还半个小时的时间哈，从我们最新发行屏东县政府最新发行的作品就是暴风葛藤准牡丹社事件的漫画开始谈起了也跟大家谈漫画创作的一些点点滴滴有一些辛苦甘苦谈就是外面的人看漫画的人不大容易了解的，然后慢慢的理解，就是说在台湾的漫画师的生活，漫画家的生活，像阿金老师这样的漫画家的生活的方式，对不对？然后这套也谈到了创作的理想，对吧？所以应该是很丰富的一集如果大家还喜欢这一集的话记得按赞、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在下面讲说你还要听阿金老师讲漫画，阿金老师的漫画超多的啦，他已经做了很多的作品。你做到今天做几本了？今天做好像11本了吧，这一本第11本吧。做十几本了，做10几本了讲是讲不完的啦好不好？有机会我们再请阿金老师，有机会再讲，来讲给大家听。阿金老师跟大家拜拜吧。好，谢谢大家，继续支持要支持OK， 支持本土漫画，支持本土 Podcast 按赞、留言、分享，开启小铃铛。BJ 只会读书，拜拜。